要不是亲眼所见，真的是万万不敢相信。在湖南永顺的大山之巅，海拔1300米，隐藏着一座五彩斑斓的房子，犹如一室独立的仙宫。四周更是高达1000米的悬崖绝壁，森林密布。从高空俯瞰，方圆几公里内，它都像是矗立在云端的制高点。令人难以置信的是，这里竟然住着一位知识渊博的高人。他独自一人在此居住，远离城市的喧嚣，过着与世隔绝的隐居生活。到底是什么样的隐士高人，才会住在这上不着天、下不着地的地方？修建房屋本就难如登天，材料又是如何运上去的？日常的饮食起居要如何维持？山间会不会有野兽出没？带着这些疑问与好奇，我们将踏上山巅去一探究竟。大家好，我是婷婷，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，在这大山之巅，竟然隐秘着一座古老而神秘的寺庙，它充满了传奇色彩，仿佛是天际遗落的一颗明珠，静静地镶嵌在大山之巅。它见证了百年风雨，俯瞰着世间的沧桑与变迁，就像是一个净化心灵的圣地。不过，想要来到这里可不容易，我们沿着蜿蜒曲折的山路行驶了2个小时，才终于靠近这片秘境。好了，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就一起登山吧。这里的海拔有1300米，我们到达山顶的话，估计要花上1个小时了。到达山顶全是这种蜿蜒向上延伸的石梯，还是比较好走的。前面有一口井，它的水是从山里面用水管接出来的，水源源源不断，来往的游客就可以在这里喝水解渴了，非常的方便。走吧，我们接着往上面走。刚才我们来的时候，据当地的村民介绍说，山顶上有一位211本科学历的一位中年人吧，在上面守着寺庙。他平时一般都是不下山的，生活物资应该是1个月运上去一次。看来这个地方还是挺吸引人的，让一位211本科毕业生放弃了学业工作，来到这个寺庙。这里走着还是挺累的。又是一场充满汗流浃背的挑战了。哎呀，这一段路有我们平缓的地方了。这里的森林覆盖率已经超过了80%，有松树、白树，还有枫树，各种各样的树。像有些树呢，它一年四季都是绿色的，夏季来这个地方，一点也感觉不到炎热的。这个台阶应该有几千步了吧？我们现在才走到半山腰1/3吧才走。负重前行还是挺累的。我感觉我空手都特别费力，主要是它这些石梯都特别的陡。你们看这边这棵树，好像 S 型的身材，一颗歪脖子，像一根鸭脖。你说的我都有点流口水了。天哪，这哪是楼梯啊，
分明就是天梯了，跟我们之前跑的那个大凉山特别的像，又特别的陡，太累了。坚持一下嘛。哎呀，我们刚才就是从那边的山头过来的，站在这个角度可以一览群山呢。刚才来的那条路特别的狭窄，一次只能通往1辆车。如果说对面来车的话，那就完了，最少得耽过15分钟吧，太窄了。你看这里一望无际，看过去全是山脉，只有稀少的一些房屋。好吧，我们接着往上走。终于走上来了，站在这里已经能看到寺庙了。现在我们已经到达了山顶上，后面的路非常的平整，就不再是石梯了。要是再是石梯的话，这2条腿估计得废了。现在走路都有点发抖了。那边有一股很大的轰鸣声，是有人在用无人机进行高空作业，就是吊东西。毕竟这个山比较高嘛，有无人机运物资啊，吊那些建筑材料，还是挺方便的。哎呀，想的倒是挺美好的，没想到后面还有一段石梯路。越往上走，这轰鸣声就越大，证明我们离寺庙就没多远了，越来越靠近了。哎，这石梯怎么铺到这里就没有铺设呢？后面就是最原始的羊肠小道了。这里还堆放着一些石块，那边还有一些沙子。在这种宁静穿梭，心情都特别的舒畅。这里还有一个这么陡的坡度。这些石梯全部是他们用无人机吊上来的，那就方便多了。寺庙就在前面呢。你看这里还没铺建好，慢一点哦。哎呦，好滑呀！来到这个寺庙的人经常说的一句话：“离天3尺山”，一点也不为过。不知道师傅在哪里，我们过去找他聊一下，再问一下他愿不愿意和我们聊天嘛，能不能拍摄这些问题。哎，你看，那边的太阳已经落山了。走，现在过去找一下师傅。万一不让拍摄的话，我们就不拍吧。
今天我们上来超级幸运，遇到了守庙的师傅，我们现在和他聊一下。师傅你好。你好。你有多少岁了？我是年这个76年的，这个今年50。50啊？哎，那还是挺年轻的。那你说这个寺庙有多少年了呢？这个就刚才还有人问了，这个庙要讲年纪呢，这个古庙呢很长的，可能有1000多年了吧。1000多年了。哎，只是呢这上面修庙很艰难，这些碑刻呢都是已经没有了。哦，以前的碑不见了是吧？啊，没有碑刻啊。这个里以前这里有个树，很证明的。以前有个当地的老百姓、老人都知道的，就是文革时候破坏了、砍掉了。哦。这个树在这里呢，有一棵4个人合包的白果树。哦，白果树，哎，应该是一棵古树了哈。一棵古树，而且长得呢有这个屋这么高。哦。啊，从这个下面长上来，你讲有多大？哦。这棵树呢，就是文革时候被人砍了。被人砍了。啊，这个树呢，你想4个人合包到这个地方呢，肯定是出家人家这个种的。对。而且的是呢，这个土壤很薄，长得很慢。所以4个人合包的树，你不要1000年吗？也就是讲，从这个证明呢，这个山上呢就已经有人类活动。那么呢，这个又没有田，没有土，是不是啊？就是修行人到这里呢，那就说是在这里这个庙所谓的庙呢，就是当初的就是茅棚，就保守估计大概在1000年左右嘛。1000多年了。哎，师傅，当时你来这上面的时候，这些建筑应该都是没有的吧？没有的，没有的。可能以前都是我是听说有人讲给我反映啊，这个庙这个墙倒掉了，塌掉了。塌掉了之后呢，我上来看看，然后呢就说啊，到这里呢就大胆的想把它修复，这样子的，一弄呢就弄成这个样子。就想把它重新铸造起来，是吧？重新维修嘛，是吧？就这样的，变成了像今天这个样子了。当时也花了不少的力气和精力吧？啊，都有的。这个房子这么搞下来，200万呢。100-200万呀？200万。但是很多钱都是用在马队上。哦，路上面这些材料都是用马队拖上来的。马拖的。这个大殿的这个墙呢，都是石头的。哦，这墙都是石头的，就是以前这个房子呢都是石头做的墙。我的设计的时候，往里面缩了1米，退了1米，这样子呢就有个环绕大殿的走廊。啊，走廊。哎，可以观赏风景。这个墙呢都是石头的。墙。哦。墙也是石头做的。对，石头的。所以那像山顶上有这么个石头做的，这个也很不容易的。哦，肯定啊，这个。像你们这个寺庙以前好像是木质的，对吧？以前墙是石头的。哦。当然上顶上都是木质的。那这么高的地方应该会那种安避雷针吧？啊，你看。哦。有个花色塔上面。哦，那个就是避雷针。对。哦。师傅，你前后来这个地方大概有多少年了？我来这里就8年，今年第8年。8年。平时都是你一个人在这上面，对吧？啊，对。像这些山里面有没有那些野生动物来打扰你呢？野生动物那些什么大型的嘛，很少没见。野猪呢有时候有，但是没来过这里，到前面听说过，听见它的叫声。但这里都是松鼠。松鼠多啊。松鼠、老鼠特别多。那你当时来这里的心情是怎样的呢？我们出家嘛，为了佛祖的事业嘛，做了一点事情嘛，是不是？为了人民的事业嘛，这个毕竟是庄严国土，利落有情哈。所以这个庙坏了嘛，那既然有这个缘分嘛，就把它修起来嘛，是不是？人总是要为社会，为来到这个人间都要离开的，是不是？回到这么一个，就是人生如过客一样的，那么呢，珍惜人生。珍惜生命，有机会呢，所以说把这个修起来，不是？是吧？也是很好的一桩事情不？所以说呢，也就是待了第8年了，今年就把它也差不多也建好了。哦。没地方建了。哦，你来到这些地方，再就修建这个寺庙。对。那修这个寺庙也花了8年吗？8年了。哦，这个上面和下面不同啊，下面都是现代化哟。这上面呢，这个施工很艰难哦。哦，你看我们上来都要走1-2个小时。这个这里叫做聚沙成塔
哦，聚沙成塔。哎，这是一点一点的这个砖头用马拖上来，然后不断的这个钢筋啊，这些都是人工搬上来的。哦，以所前以这个材料来之不易，施工呢也是很不容易的啊。哦，所以慢慢的建吧，就是。我们刚才上来的时候看到那边用无人机吊嘛，就是你们今天来的是很幸运的，就是呢，这个地上呢没有很多水泥沙子，以前都是工地。你看8年的时间需要多么强大的心理。也对。那你当时来这个地方没来定，你是怎么解决呢？和水？这里有个水井嘛，那下面有水泵打上来，看我买了很多的这个水管哈。水箱。哦。有水箱，这个水箱把它储存起来嘛，一个水箱都有能够储存到2万多。哦。那你平时吃的东西是怎么解决的？吃的东西都是种一点，下面的人也下面呢买上来有时候呢也是有些人送一点这样子的。像那些米和银，可能要下山买了哈。当然肯定是米啊、油啊这些，尤其是这些比较重的这些东西要买的。意思说，师傅你已经8年没下山了是吧？那不是这样的，就有时候要下去了。我们出家人也不能脱离社会了，这个也还是有时候有时间还要下去。哦，那你这个下山一趟来回的话，要花多少时间呢？那没办法呀，这个下去一趟上来一趟，要进城的话，就是都要包车的呀。哦，包车。我们又没有车。哦。那像爷爷奶奶都还健在吧？那我父亲都还在的。哦，父亲。平时还是也要看看去的。要回家去看望一下他们，对吧？对。那你当时这样，家里人反不反对呢？这个修行是人生的抉择。对。哦。如果是你要讲不反对，这不现实，是不是？但是的话呢，为了人生的抉择的这个人生的终极追求吧，那这个人，这就牵扯到人生的这个哲理了。虽然是父母一场但是呢，在这个生死无常、生死轮回面前，都是小事儿。对。所以说为了追求这种呢，脱离六道轮回、出离生死苦海的这个菩提大道，那么呢，决定出家。这个出家呢，才是追求人生的真正的意义。人家说了，有些人来到世上，他总要完成一些有意义的事情。对，人生你如果懂得这么去思维的话，那你也就正思维了。你也懂。聊了这么久还不知道师傅你姓什么呢？我是佛的弟子，都是释迦牟尼佛的弟子，都叫姓释。哦，姓释啊。法号心灯。哦，那。是心灯。是心灯。电灯的灯。哦，是心灯。心灵的心。心灵的心，这个名字还是挺好听的，我觉得。那我们就到四周逛一下吧，谢谢师傅。好，麻烦你了，师傅。你们没关系。我们看一下主殿。到现在的这个霞光的余晖照着，很好。金碧辉煌的。听他们说你这边是好像是四面环那个哪个张家界吗？好像是。那边那个方向是张家界的。那边那个方向是张家界。那个方向是张家界，远处会看得到天门山。天门山的这个，但那个洞看不见，天门洞看不见，但是那个悬崖峭壁很清楚。悬崖峭壁很清楚。往那边那个方向呢，最远处的可以看见八面山。八面山。这个可以有些讲是亚洲最大的座山。就像一个桌子那种哈。桌山。今天的雾霾太大了，看不见。八面山。说我听别人说，你当时是有个学历是211出来的是吧？陕西师范大学。真是。真的是了不起的一位人物，我觉得。知识渊博。好，那就不打扰你了，师傅哈。没关系。我们就四周逛一下。逛一下我们先看一下主殿里面。他这里供奉的是释迦牟尼佛，这2位都是，下面坐着莲花宝座，旁边这位呢手里拿着宝塔，他是药王菩萨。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位是文殊菩萨，这一位手里拿着瓶子，他是大慈大悲观音菩萨。再给大家看一下那边。这位菩萨呢，手里拿着荷花，
他是普贤菩萨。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位，他是地藏菩萨。这边呢还有2位，富贵有余，手里拿着金元宝，他是财神爷。旁边这位呢是观音菩萨，上面那位是守护神。这主殿呢，我们已经看得差不多了，到外面看一下景色。放眼望去，感觉我们现在所站的这座山就是最高的山。不过景色还是挺美的，虽然云雾笼罩的，美不胜收。不禁让我想到了一句诗：不敢高声语，恐惊天上人。诶，这块石头应该是天然形成的吧？你发现没？有点像梵净山的那2块石头。蘑菇石。对。这边呢有一些椅子，就是上来游玩的游客，他们在这里休息可以。这边有一些石碑，这些应该是功德碑，上面有名字。这些功德碑有一些年头了，字迹都看不清楚了。上面这些就是这位师傅当时来这里修建寺庙的一些事迹，还有人捐赠的钱财和物资。下面这些都是以前的，但是看不清楚了，只能看个大概。哦，原来叔叔种的蔬菜在这边。你看，他一个人生活在上面，应该是没什么问题。刚才他也说了，山下的村民有时候会给他送一些物资上来，他呢隔一段时间也会下山去。他毕竟有父母在家里嘛，有时候回家看一下父母，去家乡看一下。毕竟8年时间嘛，是人都有思乡之情，对吧？又有父母在世。你们看那边那座山，好平整啊！哇！这座寺庙修来真的是挺不容易的，8年时间才建造完成。之前是没有无人机的，是用那些马驮上来，加人工扛。现在就不错了，修石梯的那些材料都是用无人机。师傅刚才跟我们说，如果想来这里玩的话，他这边是有多精彩，就是休息的房间。他还特别热情，说我们可以在这里留宿一晚上。但是呢，我们还赶着去其他地方，所以说就不打扰师傅了。它这里的建筑是刷了一层粉，哦，不是粉色，它是黄色的，还有红色，2种颜色融合在一起才是非常的适合的，非常的美。从远处看到的话，非常的鲜艳。好吧，这里我们就带大家参观完了，它的故事和由来也了解了大概，因为师傅也说不清楚了嘛。他上来的时候，这里都只剩下一些残垣断壁，是他重建起来的。这座寺庙保守估计的话，应该有1000多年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